好，我们前面有讲到装饰音，前面讲的装饰音是以音，比如说，哆的话就弹西哆，好，这个，这前面有讲过，这以音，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个，也是装饰音，不过这个音比较多了，这个可以叫回音或叫回旋音，那如果这个音里面只有一个哆，那我们就要往上弹半个音，再回来，再往下弹半个音，然后再回来，所以5个音，哆，这个升哆或者降瑞都可以，哆西哆，快一点，这个要很快，好，那手指可能就是1跟2而已。这是哆的部分。那瑞的话，瑞的话就是一样，往上半个音，再回来，再往下半个音，再回来，所以要快一点。那咪的话就是，发，前面往上半个音就是发，那发，都一样。好，这叫回音或者回旋音都可以。那这个回旋音用在什么地方呢？用在我们现在翻到第100页，我们来用这一首《晚霞满渔船》来讲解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每一行的第4小节那边的最后一拍都有同样的音，第1行的第4小节的第4拍，最后一拍那边有嗦嗦，那我们就可以弹了。嗦嗦，把它当作只有1个音1拍，所以，我们先从前面弹一遍，前面是，我们是手弹，那我们现在就弹它的回音。好，我们弹一遍。好，要这样弹。好，那这个拍子怎么控制呢？拍子的话，我们现在一拍弹5个音。拍子的话就是。我们可以把它拆成一半一半，前面这个3个音前半拍，这个是后半拍，所以变成，现在是分开，那我们把它连起来，那如果你可以弹平均，那更好，这是5个音都平均，不过不好控制的话，就是用3+2。我们弹一遍看看。好，这是3+2，再听一遍。好，这是3+2。那如果5个要平均的话是，好，这是5个都一样的，所以如果不好控制就用3+2。好，那我们弹下去。这个就可以这样对，好，我们连起来，那这个哆，好，这里也可以用。
我们现在整首把它从头到尾连起来弹，哦，大家可以听看看那种感觉。再一遍。好，这个回旋音要在什么地方运用呢？它首先要跟后面的音相差4度以上。哦，像嗦，如果你这个后面要哆以上，好，那如果说太近的话，会听不出来。哦，这样听起来就不大好听，所以要4度以上，要哆以上，后面的音是哆以上的音可以加，所以要相差4度以上。哦，那嗦的话就是哆或瑞，后面是瑞或咪，都可以加，都可以加。有一些歌可以用，比如说我们弹绿岛小乐曲。好，那这个也可以加嗦嗦，好，我们。就可以加了，都可以加，就是相差4度以上，或者说比如说，这个拉瑞就可以加了。这可以加，反正是拉瑞，我们可以加。这个米哆也可以加。本来是米哆而已，可以加。所以有一些地方可以加。如果大家看到旋律是我们刚才的一些条件，那可以把它加上去，听起来会比较动听，婉转动听。这大家可以去找歌曲来练看看。大家在看了前面的教学影片之后，已经学会了一些伴奏方式。
以及弹奏的一些歌曲。如果大家愿意给我支持与鼓励的话，可以在影片的下方有一个感谢的地方，点下去，然后有一些支付的金额，有30、75、150、750，然后选择你们要支付的金额，再按右下角的购买并发送。点下去之后，进入下一个页面，有你们要支付的方式。点下去以后，确定了你们要支付的方式之后，再按购买。如此即完成了感谢的支付。谢谢各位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大家。